想陨身成花，我不许。你想就此安生，我偏不许。我的簪子你可要保管好了，若有一丝损坏，你要用一辈子来陪我。我这个人最讨厌输，但是我愿意这辈子都输给他。今后无论今后发生任何事，你都不要瞒着我。你我之间从来都不过只是在演戏罢了。你虽是一颗不听话的棋子，但却是一把好用的刀。棋子永远也做不了赢家。梅林，我只想让你活下来。我从未想过我还有别的路可走。王爷在月琴面前就不必演戏了。你怎知我们不会有假戏真做的一天呢？你不是无心赏花，你只是不喜欢我。在你眼中永远都只有慕容即可。相伴一生何其艰难，不圆满才是人生常事。爱我也好，恨我也罢，说好要用一辈子陪你的。